皆さんこんばんは。今天我们来拍开箱。好的，这个呢是我在今年就是前几天交换礼物，圣诞节交换礼物的时候抽到的，我用一瓶很好的酒，结果换到了一个。很漂亮的化妆礼盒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要来当专业的美妆部落客，所以以下的影片呢，我会用专业的美妆部落客的方式进行。好，我们来打开它吧。我为什么会抽到这个东西？反正呢，这个它里面有附赠了很多一个很漂亮的化妆盒，然后再来就是有一些眼影啊、彩妆啊、指甲油啊等等。从哪里开啊？不是，等一下，拿剪刀。好了，其实老实说，我收到这个礼物的时候也没有不开心啊，只是我觉得收到的时候想说我到底要这个东西干嘛？是一个很精美的化妆盒 ，so cute！ 你笑，为什么要粘这么多胶带？我们来看看里面有什么样的东西呢？怎么看啊？哦哦哦，它这个可以转啦！哦哦，开了！哇哇哈！其实如果我是一个小女生，我收到这礼物是会开心的。你看里面有一个很美丽的镜子，然后呢上面有一盘颜色很饱和的彩盘，然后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种颜色。第二层那个叫什么腮红盘嘛，其实我也搞不清楚是什么东西。第二层有附了一些刷子啊，唇彩刷、眼影刷，这个是看看它的毛，参差不齐，有看到吗？这样在影片里面看起来好像一个哆啦 A 梦的变身器。Oh my god！ 我想。它用了三支不同颜色指甲油，我们现在就来进行化妆的部分喽。底下画眼影要先从哪里开始啊？好了，刚开没多久呢，它的眼影刷就被我弄坏了，就是这么的脆弱，跟我的心一样。我们今天要先挑什么颜色呢？我觉得今天来一点夏天的感觉好了，因为其实最近冬天比较冷，所以我想要做一点太夏天的。我在夸笑，特别做什么？眼影是要用什么？什么颜色开始刷？我来 Google 一下。眼影呢，要用前面是浅色，后面是深色，水蓝色的眼影好了，已经可以预期得到底下会发生灾难的事情。那我要下手喽。等一下，这颜色根本上不上去。这最好能画啦，一点都不显色。我觉得这支影片传出去，大家一定会觉得我疯了，没有人家在这样化妆的啦。因为你知道，本人也是念表演熟悉，但我会画的就是自己基本的固态妆。Not bad， 我觉得我可以再把它加深一点。有吗？我怎么觉得我都画完之后眼睛变得更丑了？不行，我们身为一个专业的美妆 YouTuber， 我们拿到什么东西，我们就要把它做到最好。什么时候变美妆 YouTuber？我真的很佩服那些彩妆师或者是可以自己化妆的人，因为我真的做不到这种事，看起来好像铜出金还是什么东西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想要加一点白色在我的眼头，顺序是这样吗？我也不知道，它完全粘不起来。尾巴的地方呢，我想带一点紫色，紫色代表什么呢？就是艾丽尔胸罩的概念。我们想象一下，这个前面的蓝色的眼影啊，就是在大海里，然后这个尾巴紫色的部分呢，就是艾丽尔的胸罩。那我等一下下面这边绝对画什么绿色，好完美的计划。我会不会画完这个妆之后就被《Vogue》杂志看见，然后就要请我去上他们的节目？太完美了，这个计划。到底在干嘛？好，我们上完蓝色跟紫色之后呢，我们现在要上最重要的艾丽尔尾巴的颜色。我们这边下眼睑的部分要上绿色的眼影哦。各位集美们，就是希望你们可以学起来啊，这种化妆技术啊，不是普遍的人可以做得到，但我相信你们可以做得很好。那怎么画上去更像蟾蜍精呢？眼睑的部分目前就完成啦。Oh my god！ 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加一点亮粉到我的眼皮上，制造一种。那这时候呢，我就选择了这个红色的亮粉，红色的应该是唇彩吧？我觉得这画不上我的眼睛。我把它加在尾巴的地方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出来那个差别？应该是看不出来，没关系，没艺术啊，就是很主观的嘛。艺术这种东西是很主观的，你们就想象像那个我现在眼睛上有很漂亮的亮粉就好。接下来呢，我要上唇膏，眼睛的部分完成喽。觉得我室友看到这支影片会杀我，因为我拿他的眼影刷拿来当唇彩，就是刷嘴唇，我再加一点橘色，营造一种温暖加州阳光女孩的感觉。接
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进到腮红的部分喽。腮红应该是这样刷的吧？我怎么看起来很像冻伤？我觉得我这边要再刷一点，营造一种冻伤的感觉。好，腮红的部分我们结束喽。指甲油的部分，指甲油的部分有三瓶，桃红色的。好的，以上就是我们的超完美彩妆开箱。如果喜欢我的频道的话呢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给你所有的亲朋好友们。拜。怎么卸？那我等一下去健身房。